猴哥干你大老远来给你刮死伤伤。啊，这完了，还有吗？你也吃得太快了吧，给你伤伤几个花生。你是太多了，你搭档吃梨子。设施今天应该没吃到什么食物，来，再给你试点瓜子尝尝。还剩下两粒啊。站好也要干好哦，过来拿东西吃。你的样子带煞小儿子了，再给你一块梨子解解渴。瞧我这手饿得不听使唤了，这鬼根据太热了，当够我解渴。干你下的，半个梨子两口吃完了，这小子干到也跟着暴露了。